大家好，我是青岛日报记者李明。随着节日购物季的到来，民众已经为网购血拼做好准备。28日网购星期一当天，美国移民及海关执法局、美国海关和边防保护局等执法机构及落实警局召开记者会，提醒民众名牌山寨品屡禁不止，有些产品仿真度超高，难以辨识，消费者要擦亮眼睛，小心上当。多个执法机构于28日在洛市警局向媒体展示了没收的各类名牌山寨品，除了 LV、香奈儿等名牌包包、服装等，苹果、三星手机等电子产品、化妆品、儿童玩具乃至洗衣粉等生活用品也被仿造，涉及的产品种类可谓无所不及。数据显示，在过去的一年里，美国海关和边境防护局没收了价值近14亿商品，超过28000个货柜集装箱，假货给美国经济造成6000至7000亿美元的损失。而令人无奈的是，今年缴获的山寨品比去年增加了25%。假货贩子不敢开设传统店面或在街头贩售，他们利用网络平台，让顾客误以为是在官方网站或者合法的网站上销售，以真货价格买到仿制的山寨品。国土安全局的特殊代理表示，假货不仅威胁到国家安全，危及消费者的健康安全，还对经济造成严重破坏。不仅执法部门对山寨货深恶痛绝，正规厂商更是对假货恨之入骨，甚至主动出击为自己维权。活动当天，以生产运动饮料出名的 Monster 厂商代表也出席了展示会。该公司不光生产饮品，也生产一些有关运动的周边产品，例如机车手套、夹克、头盔等等。由于树大招风，山寨品极多，该公司成立了专业的部门负责打假。他们从网站上购买假货，收集证据，然后通知警方去抓捕法业者。从现场展示的产品来看，山寨品材质很差，用轻飘飘的塑料材质做头盔根本起不到任何保护的作用。打假专家表示，网络购物如果看到促销额度超过40%以上，则要尽量避免购买。俗话说，太好的事情不可信。另外，如果网站上缺少联络方式、退款方式等，也要小心。如果民众不慎买到假货，退款无门，可联络银行取消交易，并向有关部门进行举报。以上内容由青岛日报记者李明为大家报道。